能力的话没有任何问题，但是今天遇到的是白伯纳和李少熙，就是两位非常能防的，可能效果不会太好。尤其是当像之前像李荣大、郑大成啊、柳岩星啊、高承炫啊、申南双的时候，真的感觉随便瞪两抓，可能进攻效果不会特别好。很悬啊！这个球如果有慢动作，太能防了，好球啊！李文威这球用节奏的话，确实对方第一杀不死，第二他们变得特别快啊，转得特别快，效果一般。好球！又一个，好球！这是他在往前的这种强网的意识。咬牙坚持啦！哇，我那扑网扑的有点冲过啊！好球！进攻的质量和连贯性。哎，绝对的一个机会，但是这球有点抡过了啊，结果好球。好球。哇，刘学，哎，不用着急呀、啊，往下面对对方这种重杀，我们的两名选手，用的不管是快的还是慢的，漂亮。玄玄，如果说从防守做起啊。